去一趟海滩，然后去跑了几天步，所以感觉到回来以后，我面对着自己的屏幕，发觉这个脸色黑了不少。好，那我们今天的行情的走势以及图形的状况。好呢，今天是2017年12月27日，口水来的第977期的讲解，金融教育的必修课。好，那当中，我想去这样去看待，就是很多投资人去，我们在做交易的时候，是不是别人怎么做单，我怎么做单，我就能够产生一个获利的这种状况呢？我觉得。单纯的这样的喊单，或者单纯的去做这样的，我怎么做，你怎么做，可能达不到这种真正，一致的获利的一致。那中间最主要的原因就在于我们的思路还不完全的统一，思路还不完全的一致，交易的理念还不完全的一致。所以你单纯的做这种喊单的动作，做到，那种。和亏损完全一致，往往产生的结果就是，亏损的会多，盈利的会少。因为我会把盈利的单留下来，而你们做单的时候会把亏损的单留下来。所以，随着趋势的发动，你会发觉这些跟单的人啊，如果没有一些常规的这种对交易的本质的理解的话，其实是做不好这个动作的啊。这也是今天碰到的一些问题和大家的一些感悟。好，那今天为大家带来讲解的 CoTrading 金融交易学院，为投资者提供投行级别专业交易策略指引的金融服务机构，等等等的荣誉啊，那包括玛雅自动化交易系统国家专利持有机构啊，陈海清老师，那也有很多地方也有了自己的分支机构，那么为大家带来讲解的郭凯 Kevin 郭 CoTrading 金融交易学院的院长和创始人，我觉得我的肤色真的是黑了很多，给大家看一下我在画面当中看到的。看到的我的这个肤色真的是差别也太大了啊！这几天的时候在外面跑的。好，那我们进入到今天的内容当中来啊。那在交易当中，我们在之前的时候谈到过啊，在交易当中各个货币的走势状况啊，以及它各种分析方法和分析手段的啊，分析方法和分析手段的这些异同点了啊，有技术面分析，有基本面分析。那在之前的时候，我们谈到过啊，就技术面分析而言，它去谈的是趋势决定交易的方向，区间。形态把握交易的时机，以及还有各指标啊，包括 AO 指标啊、MACD 啊，包括特有指标等等这些交易的指标非常非常多。那么我们在交易的过程当中啊，往往大家都会有这样的感觉，就是我学会了一些指标，可是这些指标又不能够形成一种合力啊。什么意思呢？就是我学会的这些指标在用的时候不能够形成一种有效的分析方法和手段。我也用 MACD，我也用 AO 指标，我也用均线，但是用的过程当中总是会出现在交易当中这些不理想的状况，就是形不成一种交易的体系。那这种状况其实就是对技术面的分析不过关的一种主要的原因，技术面分析不过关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包括说这些指标它的用法，或者说这些指标它们在实战或交易的实务当中，这个操作的方式和方法有非常大的不同啊。有些是趋势型的指标，有些是摆荡类的指标。那你必须在交易当中有趋势、有摆荡的去使用这些技术指标。好，那除此之外呢，还有我们除此之外呢，还有去看到基本面的研究啊，就是行情在基本面运行的时候要有基本面研究，就是这是另一类的研究的方法，是另一类的研究方法。比如说，我们看到，有 GDP 类的数据、通胀类的数据、就业类的数据等等。那这些数据都是帮助我们去
了解金融市场的一些主要的一些主要的一些主要的经济指标和经济数据吧。我们来看一下这些这些经济数据和经济指标，他们在交易的应用当中，是如何去展现出来的。其实这部分内容我们谈过几次了，就是这些类型的数据啊，那过程当中我非常推荐这样一个网站啊，这个网站叫做 Trading Economics， 那这个网站是一个非常好的网站啊，你看到这个网站上当中有特别少的广告啊，就是几乎在这个页面上边我没有看到广告，而是说，他很单纯的将这些国家，好，把这些国家去摆在这里，去告诉你说这些国家当中有哪些重要的数据。那当我们去以 GDP 来进行排列的话，当我们以 GDP 进行排列的话，我们发觉有美国，欧洲、中国、日本，德国，这个英国、法国、印度、意大利、巴西、加拿大这些国家，所以它的这个数据的非常完整。我觉得各位投资人在去学习基本面的时候，首先第一步呢，就是先去了解到，首先第一步呢，就先去了解到这些数据是如何变化的。其实基本面不仅仅局限于数据基本面不仅仅局限于数据，它包含有数据。有金融的数据，同时也有这些金融的事件。那么我们在交易的过程当中，其实好多投资人关注的最多的是金融的数据有些很少的投资人能够去了解到金融的这些事件对行情的影响。比如说一个国家是否去加息，是否去减息它其实就是数据所构成的一些。通过数据所找到的一些推理的方法，我们来看一下这些数据。跟大家做一张图经济数据汇总这大约是 GDP 的以前20名进行排序的一个数据那在这些数据里边有两大类的，有三大类的数据是特别重要的。其中第一类的数据中间我们看到第一类的数据、A 类的数据、D 类的数据有GDP 类的数据，这是中间行情当中最重要的一个数据这是属于我们在交易当中属于 A 类数据。那除此之外还有 interest rate， 这也是 A 类数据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另外还有就是它的就业的数据也是特别重要的，那这是三类最主要的经济数据每个国家都是。可以说如果你去衡量一个国家的它的数据的好坏的话，那这三类的数据一定是在我们交易当中或者说在影响行情当中最重要的数据。最重要的三类数据 ，GDP 类的数据还有 interest rate 的数据还有这种失业率的数据jobless rate 的数据当然，这个数据在某些国家会产生一些变化，比如说我们看到它会变成一个 non-farm payroll 的一个数据，就是在这里的时候，我们看到美国去来衡量它的时候，就不一定是用，这个失业率是最重要的数据，而是说它在这里呢变成了，变成了这样的一种表现形式就是，美国的就业数据失业率是其中一方面了，但是也有可能会变成另一种表达方式，比如说它会变成非农就业的数据德国欧洲区
也有这种失业率的这些数据啊，做比对。那中国呢是，我自己觉得中国的这个失业率的数据，我个人觉得可能要比它，当然这是官方的数据啊，我觉得它可能会比这个数据要来得更高一些。那当然，这三类的数据，如果我们去研究经济的话，那这三类的数据就是我们在交易当中最为重要的经济的数据。那么除此之外，除此之外，还有一些有意思的数据值得大家去关注啊。这些数据是，比如说我们看到，一比对啊，那这个横向的比对呢是这样的一个横向比对啊，我把它画出来。然后我们看到美国的 interest rate 是 1.5 啊，我们看到它的这个通货膨胀是 2.2， 这个时候我们就发觉美国处在一个很让人有疑惑的一个地方。这个疑惑地方就是说，它的通货膨胀是低于它的通货膨胀的速率是高于它的 interest rate。 那这种状况其实是在经济状况中，它的这种实际汇率有名义汇率有名义利率和实际利率。所谓的这种实际利率的是指，我收到的利息是 1.5%， 但是如果我去减去 2.2 的这个通货膨胀以后，我就得到了我的这种实际利率，实际利率就变成一个负值。所以这种类型的国家处在一种实际利率要低的一种状况，就虽然有利息，但是通货膨胀更高，这也是中间一种不太正确的地方，就不太长久和不太正确的地方。比较理想的值应该是通货膨胀相对较低， interest rate 比较高，使得那些存款的人能够有所我们中间去如果做两相比对的话，你看到中国的这个数值就会有些变化。中国的数值是我们看到它的 interest rate 是 4.35 就是国家的利息是 4.35， 通货膨胀是 1.7%。 当然中间这个数值是蛮值得有让人觉得疑惑的我觉得中国它的通货膨胀应该不止于此当然因为不同嘛我在之前也和投资人去讲过在中国的通货膨胀的算法当中不包含房产和这种油产品的这种消耗的价格。那我们知道中国的房产是涨幅是非常非常的大的，各地的房地产的涨幅是非常非常大的。那这种涨幅不是以百分之几来涨的，而是以百分之几十甚至百分之几百的这种数值来涨的时候，我觉得中国的通货这个率了应该比这个要高就是它应该比它高。好，那我们看到还有一些正常或者不太，就是有些是正常的，有些是不正常。那我们看到欧洲区一个它的通货膨胀已经 1.5 利率呢是负利率我们看到它的 interest rate 是0但是它的存款利率是负利率所以这也是不对的。那日本也是一个负利率日本也是负利率。那德国呢在中间的通胀是最好的，现在欧洲区里面的德国、英国英国达到了 3%+，所以英国的这种加息确实是非常有可能去增加它的利息非常有可能增加利息的英国法国印地意大利巴西这些国家都是一个。这里去看待这个名义利率实际利率名义利率实际利率，我们再去研究它的时候，其实不是说非常单纯的去讲这个教科书式的研究它是什么，而是说在这种状况下美元会面临更大的
一个升息的要求和压力啊，就是所以很多投资人说在新的一年里边美元的走势是如何的，我个人觉得在新的一年里边美元的加息的速度了可能要比它之前的这些速度要更快，因为美国的通货膨胀这个通胀的率了已经上升上来，所以在这一条当中我是觉得在新的一年里边是比较看多美元。那与之相对应的，我觉得如果美元走得比较强的话，那么相对应的一些相对应的我们看到的黄金在新的一年里边，我觉得黄金可能会走出一个比较大的跌幅啊，至少我们在新的一年里边美元整体比较强化的情况下，黄金可能不太容易走出一个特别理想的状况。好，那这是这一列，那中间除去这一就是这三列，这是 A 类数据啊，最重要的 A 类数据之外，我们还看到还会有一些次重要的数据。那这些次重就是排到这张表上的这些数据都是蛮重要的，但是有些次重要的数据其实对经济会对我们的交易也是，也是影响非常大的。这类的数据包括我们刚才所说的GDP 增长的年率除此之外还有这些通胀类的数据在这一页没有显示出来的这些数据，比如说 CPI 的数据，比如说通胀类的数据通胀的数据比如说政府的这种债务的问题债务比，我们经常说的美国在做缩表的动作的时候，其实在做的动作，我们看到这些国家的债务比，其实有些国家的债务比是蛮高的。比如说，我们看到美国的债务比106%，日本的债务比达到250%债务比是非常高。其实这是他们在一直在做这种量化宽松所得到的这个它的后果。所以在这一点上，我们可能会认为美国在新的一年里边的缩表的力度了可能会减缓，因为这个还属于一个相对比较合理的值就是我们看到的在这里的美国的这个数据还算是一个比较公允和合理的值，至少在目前的状况下，我觉得可能不太会在缩表这个话题上有特别多的争议，因为它不是特别离谱的一个值。而真正美国就是强化美元的因素最主要的还是来源于利率方面的，所以有关于利率方面的美联储加息或者降息当然是这现在目前状况下是以加息为主，这方面的诉求是非常高的。那在2018年的时候这个步伐加快的时候也会出现新的交易的机会。强度与加息速率，其实我们在这里不是简单的说是他们之间有这种关联关系，而是说在这里边我们看到了美元它有非常大的加息的压力，而且这种加息的压力还比较大，因为 inflation rate 还是在增长的过程当中，所以我觉得在新的一年里边美元的这种强度会走得会更强一些，美元会走成一个强势货币这是我们看到的在这些过程当中所看到的基本面的一些分析的状况。我把这张图也发给大家。中间要研究的其实很多了，就是在这些图形当中要基本面要研究的非常多，除去这些经济的数据之外，还有很多的经济当中的一些会议经济当中的言论都会影响到这个行情的都会影响到行情的运行。所以我个人觉得各位同学再去研究基本面就相对是比技术面要难一些的研究
技术面要难一些，因为技术面你是可以看得到摸得着的，而基本面上的这些内容我基本面上的这些内容，一呢就是你不太容易清楚的能够从它的语言当中去猜测或揣测出这个行情该如何变，另外一个就是说基本面上的研究是需要一段时间的累积才能够真正能够懂得这个交易的。有同学问到有没有好的中文网站？我们同学问到有没有好的中文网站？我看了一些中文网站，但是都没有这个好。我觉得各位同学，好多同学就是做交易了，我觉得大家可以学一些学一些英文啊，就是因为它也不太难。这个网站最大的好处就是说，它特别清楚的把各个数据给你罗列出来，它很单纯。那我们如果去看其他的网站的话，你会看到特别多的广告啊，什么各种各样的东西，而且数据也未必特别准确。所以我也一直向大家去，推荐这样的一个，推荐这样的一个，一个网站。这是我们看到的基本面上的研究。当然，基本面的研究比这个要多啊。我们今天简单的去说了产出类的数据 GDP。通胀类的数据 CPI， 就业路的数据 non-farm payroll 等等，实际上在中间有很多了。那中间有数据与数据之间的关联，预期与前值、实际值以及影响市场的重要机构，很多有意思的东西。那如果有同学对基本面感兴趣的话，推荐大家一本书啊，叫做我那本书叫什么？是沃顿商学院编写的一本基本面的指南，或者叫基本面的什么什么的，是一本书啊。我来这里做，是我来跟他去找一下这本书啊，看能不能找到这本书。国内买书其实是我觉得是非常容易的，就是买一些中文的书籍呢。反过来说，在澳洲如果想买一个，买一个中文书就很困难。沃顿商学院。这个书叫什么？我应该这个书叫什么了？我记得就是当然这本书也是非常好的一本书啊，《沃顿商学院的最实用的谈判课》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书啊，也有《哈佛谈判课》也是非常好的一本书。看看是不是它，一本白色皮子的书啊，大概200多页的一本，这个也是很好的一本书，《沃顿商学院的谈判课》，那本基本面的书哪去了？我不知道有同学买到过这本书吗？有同学如果买到过这本书，可以发一个图片到我们的这个群当中来，大家推荐过这是我们看到的这个图形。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的交易内参和图形在今天的时候，我们认为交易当中欧元整体有相对偏空的，那澳系呢是做多的那我觉得今天当中其实最有交易机会的应该是。纽币和澳币，它是最有交易机会的。我们来看一下图形当中的实际的走势。
今天的纽币走的是非常非常非常的强啊！当然，我们看到在纽币的直盘当中，你在这里看不到，纽币了在之前的是有，我把它变成相对较简单的图形了，在 K 模板当中来看一下，纽币我们在中间去执行了很多单啊，在之前的时候跨越前期高点去在这个位置上破位的时候去做过纽币的啊。破位的时候做过纽币的这个单，这个位置呢是在，在这里啊，纽币的单，12月13日入场，这个单呢是和好多投资人一起去入场。当然，这个单我们发觉之前我们做了两手的交易，陆续的减仓过程当中，仍然保留的现在还有一点。一手的交易。那今天的时候，我们又去新入场了一个纽币类的单啊，重新入场了一个纽币类的单，就是英镑对纽币的镑纽的一个空单的行情，镑纽的空单行情。我觉得在今天的时候，镑纽有可能却走出一个走出一个镑纽有可能去走出一个行情。今天镑纽我们入场的位置是在1.9上方啊，现在跑了有40多点，跑了四十多点，而且现在我们看到棒扭的这个图形在今天有破位的迹象，所以今天如果有投资人去入场啊，也可以不入场的话，明天再入场也可以。棒扭这个单，棒扭这个单，我觉得可能有投资人可能在顶部的位置上有更高位置的棒扭的空单啊，如果有。那就可以在这个位置上再下来的话，那就是加码单了。那棒纽的加码单，我记得啊，我们在这个位置上是空过棒纽的啊，在这个位置上空过棒纽。那之后棒纽反弹上去的时候，在这边就是跟随止损掉。那再做一个棒纽，现在是属于它破位的位置。在我们的交易的这个喊单群当中，没有跟大家去谈这个单的做法。因为今天这个单子是破位单啊，所需要的止损可能比较长。那明天的时候，如果有交易机会，比如说今天比较大的下破，然后又反弹上来的时候，哎，那个时候这个交易的图形呢，就可能会更加理想一些啊。这是我们看到的棒扭的这个棒扭的这个图形啊，这是今天刚刚执行的一单交易。所以棒纽是也是值得关注。那如果说我刚才说有些投资人没有入场啊，没有入场就今天就等一些，或者说有些投资人说，哎，Cam 老师，我准备长线持有。那真的如果长线持有的话，其实不需要在乎这三四十点啊，现在入也还可以，就是现在去切入到这个行情当中，也还是一个可以的一个位置。所以今天我觉得纽币是走的比较强的啊，包括我们在之前持有的，纽瑞还有纽日啊，这些单都是走的非常理想的。纽日呢，纽日的单我们看到在之前的时候，77的单现在已经到了接近80的这个位置啊。纽日的单在今天走的过程当中，陆陆续续已经走了大约240点了。再往上走一些，走到340点的时候，我可能就会平仓。这是纽日的日线图，这是纽日的日线图。所以，当它去接近到高点，再往上走的时候，我们会逐级的把它进行一些，逐级的把它去进行一些这个变动。纽日。加日、纽日，所以纽日也是在我们这些单当中，也是盈利最高的一个单嘛。从12月4日开始入场啊，包括有利息的收益啊，也有这个单啊。所以这是纽日，这是纽日的图形。那我想这个单的入场的方式我也就不再多讲了。77.588的这个单啊，纽日的啊这个啊纽日的。就是挂单交易啊，破位然后做多的一个挂单交易，也是很理想的一个单啊。如果你不去，因为纽日已经走了挺远的，可能不太再有特别多的交易机会，特别是相对来说日美日了开始可能会走出一些空单的时候，并不一定特别好。所以它是有这样的一个变化。我们把止损，我觉得可以移动上来啊，移动到一个。
78.46 啊，就是也移动到前期的低点的这个位置啊，确保我们在中间呢能够有比较大的一个去确定下来，这一个单纯的一个上涨的过程当中。所以今天主要的力量不是来自于日币啊，不是美日，而是今天主要的力量来自于纽币。所以我们交易当中的纽币是执行的状况非常好，今天纽币破位了。就是这个单也让我们清楚的知道，就是纽币的这单也让我们知道说，我们在入场的这个时间点上，啊，我们入场的这个时间点上是，在12月13日入场的。那有的投资人在当天的时候这个单了就离场，而我们现在从12月13号到12月27号，已经经历了，我们来看，已经经历了12月13到今天整2周的时间。整整2周的时间走到这个位置上，啊，如果全部持仓的话，会有3000多澳币的一个盈利。所以在中间，纽币系的这个单是特别值得大家去关注的。而且纽币今天我觉得刚刚开始，特别是在今天的时候，我们也提示大家去交易纽币啊，它在往上走的时候，可能还有这么四五百点行情啊，就一旦走出来的时候，还有四五百点行情，至少啊，我觉得可能会。啊，走到73左右的0.73，甚至不排除走到0.75左右的这些位置上啊。那这是，我们看到前期的这个关卡价位仍然存在0.6850。0.6850的这波纽币的上涨，我们在之前是做过的啊。今年四月份的时候是做过一波纽币的上涨，啊。纽币上涨啊，这是四月份时候纽币上涨，那这波纽币上涨的啊，大约500多点行情，直接带动了镑纽的千点行情啊，所以这一次纽币再次从这个位置上开始啊向上运行，我觉得还是非常有这种啊交易的这种可能性的啊，所以这是我们看到的纽币类的图形啊，所以我们在交易的时候，每天晚间的要去。啊，持续性的去跟随我们的这些课程来去学习，否则的话，你会，我觉得，否则的话，你会在交易当中去做不太好交易啊。把这张图也给大家截一张了。纽美日线行情发动啊，那中间在这个纽币上涨的过程当中，寻找一些相对较空的货币来去啊，相对较空的货币来去做它。那比如说我们说整体上美日是往上走的，纽日往上走的力度可能会更多。那我们在这里就会有纽币。啊，纽币引发的明星货币，啊，包括我们在这里的时候的说，啊，纽日、纽瑞、镑纽，啊，等等，啊，这些货币啊，那纽日我们现在已经有持仓了，我就不再去加码了，纽日中间就不再去加码了。除此之外，还有纽瑞的多单也是其实值得去关注的，纽瑞的多单。除此之外，我们看到纽日，那还有镑纽，直盘货币当中的纽美，也可以啊，纽美也可以，只是纽美相对来说动得比较慢一些，啊，纽美也是可以的，所以这是它，啊，纽瑞呢，它是一个套息货币啊。啊，镑纽是，镑纽是20000点的，真的会走出千点行情的。啊，镑纽真的会走出千点，它镑纽走千点行情的可能性要比啊
纽美、纽瑞还有这些纽日走千点行情的这种可能性是大得多得多啊，因为它一共两万多点嘛，它播个一个千点行情，会就是走的走的它走走的一个就是5%-10%的一个波幅就是千点行情，但如果你要纽瑞走一个千点行情或者纽美走千点行情就会很困难啊，但是现在行情发动了，我觉得中间这是我们这一段时间上。这一段时间上，可以说是要特别注意的一个货币对，我把这张图也发给大家。纽币要关注它啊。好，这是我们。关注纽币啊，好，这是我们内参当中对纽就是对这个欧元的就是澳系货币的一个评判啊，或者空棒牛等啊，在今天的时候已经提醒大家去空棒牛了，只是我们在这种喊单群当中没有给大家说这单，因为这单的难度比较大。但是实际上今天已经可以去空了啊，来看一下今天对澳币的看法啊，澳币、纽币以及加币是本周走势最强劲的货币啊，欧元、英镑走势均然了等等。那今天的美加也是呈现出一个向下破位的状况啊，其实是加币走的比较强了，所以今天走的最强的货币应该是澳币、纽币啊，还有加币也是走的比较强的。加币也是走的比较强的，日线图级别上，加币现在已经接近到它的前期的低点了。那连续的一二三四五根 K 线带动了加币连续的这个下行行情。那我们在加币的体系当中没有做这个美加的空单，而是做了加日的多单这是我们做了加日的多单。那加日的多单在中间的时候，我们在之前的时候做过一次。哎，其实加日也是个特别好的一个例子啊。我们在加日的行情当中来看交易的品种一个很有意思的情况。加日在这里有两个加日，在这里两个加日，我们之前的时候这两个加日都是用的，两手做的。但是当这个加日开始往上跑的时候，我们就果断的将原来的加日的果断的将原来加日的空单减仓到一个极小的数值，同时再把加日的多单补齐了。加日的多单最初是两手的那中间减去平了一次仓的时候还是有这个平了一次仓的时候还有2000多所以加日真的挺好的行情。那现在来看，如果行情到达这个高，我们先把就是如果到达这个高点的时候，我先会把这个加日的这个空单的再次去减仓把这个加日的空单就完全抛弃掉。那加日的多单我觉得在这个行情当中保留的这个是我们大家一起做的单，加日的这个单是大家一起做的。我们的同学还有没有有这张单的？过程当中好多投资人持有了纽币系的这个持有着纽币系的单我们来问一下，有哪些投资人有着纽币系的纽币的多单呢？纽币系的多单呢？那同时在这个交易当中，加币也是一个非常强的货币当然加币的与原油有非常大的一个相关度昨天原油的大幅上涨一根大阳线去冲上去之后，那这也蛮符合我们在之前的推断的就是55上方去运行的时候，
原油会走出一波，就是破位55之后，原油会走出一波比较大的一个上涨行情。我不知道，就是因为这个，我在我的这个朋友当中有一些朋友，他就是专门做原油，就特别喜欢做原油的，不知道他的那个持仓持的怎么样啊？其实我觉得，原油的这种，如果有些投资人他是做长线持仓的时候，就是我的一位朋友啊，也叫杜老师，他做原油做的是不错的。那中间线持仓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点就是你能够啊把这个单拿得住啊，能够把单拿得住啊。我们也看到有同学说啊，上海的同学有纽日的多单啊，79.48入场的纽日的多单，也有啊，蒋同学的啊棒纽的空单啊，这些单都做得不错的啊，我觉得这些单的发展潜力都是比较大的啊，棒纽的发展潜力也比较大，纽日我觉得它的入场点放在了79.48的位置上。79.48还可以啊，也还可以啊，也还可以，所以这些位置都做得不错的。好，这是我们看到的啊，这是我们看到的这个澳币和纽币啊，来看一下啊，除此之外的欧元啊，欧元延续这个震荡走势，我觉得欧元现在不太是像是趋势型的行情，那之前有大型的阴线朝下运行啊，今天又跑到高点之上，我觉得啊，今天相对来说还是偏空的啊，相对偏空去做做欧元的。那如果选择欧元的空单，或者也可以考虑到说，就是欧元对日币的单也是可以去想象的，欧日的单我觉得也是可以去琢磨的啊。今天我们在交易当中也做了欧日的单，那今天欧日的单呢是有浮动亏损啊，目前有浮动亏损，那我把止损呢放置在这个最高点之上啊，当然你可以把它，这是日线图啊，日线图。最高点之上可能要稍稍往上走一点点啊，走到898的位置上，稍稍往上走一点点，走一点点点的时候，那就大约它的止损了是设置一个60点的止损，啊，把这个止损呢调整一下，调整成为一个60点的止损，啊，这是我们今天去啊入场的一个单，啊，欧元对日币的这个单啊，止损放在60点的位置上。那这个顶部确认的原因啊，我觉得这个是日线图走了一个大阴线啊，当然阴线还没有走反转，我个人觉得这个图形啊，因为我们看到欧日的图形整体是个震荡的走势，横盘震荡走势，如果你从低位往上买当然是可以的，就是多单的状况从低位往上买也是可以，从高位往下卖也还可以，就稍微要比啊这个低位往上买要差一些，所以我在这儿的设置一个大约60点的止损啊，如果它往下走，如果它好走到这儿的止损，那我们就把它去做一个止损的一个动作啊。另外今天的欧元对瑞士法郎英镑对瑞士法郎也是一个比较好的单啊，我认为欧瑞也是一个也是一个看多的，欧瑞这个看多就比刚才棒日的这个空单要好啊，那你就明白是什么意思，就是说这是个上涨的趋势，回调回到低点，然后我们开始往上做啊，上涨趋势中回调到低点往上做，而反过来说，欧日的这个行情是上涨趋势当中涨到高点往下走，所以相比于这两个单而言，我觉得上边这个单了，它的走势的状况呢会更加理想一些啊，就是欧瑞的单，英镑的单会更加理想一些，这是我们看到的它的这个。它的这个状况了。那欧元在今天的时候，我觉得在之前的时候我们做过欧元的空单啊，那今天的时候欧元又往上跑，跑，现在跑到了在今天的小时图当中，欧元又向上运行了一段啊，再往上来去测试它的这个高点。
几周的高点是在1.1901 的这个位置上，我不太觉得欧元可能会破位破上去啊，所以我还会再去持仓一段时间来观测一下。那如果没有单的投资人，也可以在这个时候去寻找机会来补一下这个啊，去或捕捉一下这个的空单的这个位置啊，因为欧元相对来说还是一个震荡的行情。这是我们看到的欧元的状况啊，没有入场的同学就等好点了，等这个更好的好点去入场。英镑的图形，英镑在今天一路狂飙向上，走到高点了。我们之前很英镑的一个空单的啊，还有一个英镑的多单，镑的多单在之前还镑的多单其实是扛了蛮久单的，止损放在下边，多单在上边，所以。镑的这个多单跑到这个位置上的时候，我会这次真的把它平了，还有二十多点，我就英镑就损一两平了，我会把这个单在这个位置上去把它去做一个损一两平啊。今天英镑继续往上走，今天英镑继续往上走，走到高点之后，我觉得今天我会把英镑的单会平掉它，啊，把英镑的这个。多单会完全的平掉，这是我们看到的英镑图形。然后来看一下我们交易内参当中对今天对英镑的看法。英镑四小时震荡啊，震荡行情，技术面暂时显示偏多啊，月线均线走平啊，往上走的一个行情啊。早盘的时候是在376的位置上，波动率较小啊，上方的阻力 1.34， 现在已经站到 1.34 上方了，还有 1.3420。汇价因托呈严重低估，呈现相当的不确定性。这时的有这种英镑升值空间，中长线寻找低多机会啊，所以英镑可能会走出一波低多的机会。但今天已经跑上去了，我觉得低多，我先不管它低多不低多了。现在今天的时候把原来的英镑的这张多单会先平掉啊。好，到了这个损一两平的位置上，会把它平掉。前两天的时候，有同学就是看到这张图的时候，就是好，我们把这个交易的状况发送给同学的时候，有同学说，哎 ，Kevin 老师也扛单啊，这个也扛单，然后有些单的亏损了超过$500。我觉得咋说呢？这个交易是有些行情当中，如果亏损这么特别是交易的。仓位或者说交易的本金比较多的话就以$100的账户为例吧就以$100的账户为例亏损$500它的其实亏损的值实际上是比较小的亏损值是比较小。$5000的亏损才是一个5%所以说它如果亏损5%就是$500的话就是有一个大约$400或者$500的这个亏损的话它是0.05%。0.5% 的这样的一个亏损的话，所以我觉得它不应该称作为扛单啊。所以每个人的账户也不一样，所以它的在衡量是否扛单，或者说$500到底扛单还是不扛单的时候，那是需要有一些不同的看法在里边的。好，这是我们看到它啊。那除此之外，我们在今天认为美元对日币是向下走的，好，美元对日币往下走。今天有投资人问到我问题啊，说，他持有着新的空单啊，其实黄金的空单是在1260左右的位置建立的黄金的空单，这都不对的啊，1260破位的位置，然后做黄金的空单，这不对的。问我现在黄金该如何处理？我觉得你有了这么大的一个浮动的亏损啊，我不是说数额，而是说这个比例啊，有这么大的比例。你首先应该去做一些止损的动作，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动作呢，就是如果你有黄金的这个空单需要做止损的话，你也可以增加一些美来配合你的黄金的空单，就是止损没有止在黄金上，而是止在美日上面，也是一种方法啊。这是
交易内参当中也和大家去提到了这种方法，就是啊，每日震荡，黄金破位高空，行情清淡，可能出现黄金每日同时走空的啊行情啊，所以它是避险的一种品种，避险的一种品种啊，所以这是一个状态啊。周末的时候 ，Kevin 那会进行3天2夜的活动啊，有兴趣来参加的同学可以来啊报名参加我们的深圳活动啊，会有所得的。好，那最后留一些时间给大家来进行提问题。啊，各位同学也可以扫描我们的二维码啊，和学院取得联系啊，得到第一手的交易的资讯。好，有问题同学可以在我们的群当中来提问题了。大家都没有问题吗？你们最近做了些什么单呢？我们好多同学，始终参加着我们的活动，就是参加着学习，但是总是在只听不说的一个状态啊。我希望各位同学，你们也跟我说一下你们的这个交易的状况是如何的啊？你们的这个就是。学习的状况是如何的呀？等等等的这些状况是如何的？这样的话，真的能够使得你们的交易有所上涨，其实解决自己的问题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同学问到美加的空单看到哪里？一个一个回答了。美元对加币的空单目前处在一个将破位、未破位的位置，所以我今天把美加原有的这个空单了，把它做了一个平仓的动作，所以你看不到美加的单了。可但是美加按破位下去的时候，这个交易的就会产生出真的一大波的行情，所以这个位置上是可以破位去做空的。那破位的位置，我们看到前期的低点是1.2627的位置，那你甚至可以把它放在1.26188的位置去做一个破位做空的一个破位单啊，因为现在原油走的也比较强，所以很有可能在这边走一个破位的单。我们甚至可以把这单了去落实到市场当中去。啊，我觉得止损这个单，如果止损的话，往上走就是它弹回来，弹50点。就需要做止损了啊，止盈的话，我觉得不需要去做止盈，它就回来的，就是688的位置上就，188的位置上去做，做空，然后这个单如果走，就是在这个位置上走出去的话，确实会有一大波行情，大约500-600点行情吧，可能会运行出去，所以这是我们可以在这张图上去做这样的一个挂单的交易。那有同学说愿意挂单，也有同学说，哎，我不愿意挂单，不愿意挂单的那些投资人呢，就也可以去盯盘来做交易，也是可以的。还有，焦先生问到，欧瑞的空单可以加码吗？我的不当然不加码，我觉得欧瑞，
我们看到欧瑞的单目前有浮动亏损，那欧瑞的单呢，在这个时候呢，在上一周呢，走出一根大型的阳线出来，日线图上呢，还有可能像是要破位的样子，所以在这个时候，欧瑞的高位的空单当然不能加码了，当然不能加码了。好，我们来看一下黄金的图形啊。黄金目前的这个状况呢，走得比较强啊，黄金走得比较强。那我觉得黄金走强的一个可能的原因啊，来自于美股的变化啊，美股处在一个非常高的一个高位上边，另外这些风险情绪也是比较强啊，包括我们看到这个比特币啊，这种类型的币种呢，走出特别大的一个下跌的幅度，所以市场当中呢是有一些可能的这些潜在的一些避险情绪存在的，包括我们看到，在朝鲜啊出现了一些政局的动荡的这些状况，所以产生了黄金的走势的上行。但是我觉得黄金这个走势它往上走会遇到关键关卡价位。啊，这关键关卡价位就是，1295到1300之间的位置，这个位置是黄金特别重要的位置。我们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啊，做过好几波这样来回反反复复的这样的交易啊，来回反复几次做过这样的图形。那我觉得有可能它走到1300的时候再次出现一个下行的走势，看看它怎么走了。所以现在我觉得黄金暂时没有特别。现在黄金暂时没有特别多的交易的机会可以切入到黄金的交易当中，多单也不合适，空单也不太。我们看到有同学说，说棒纽啊，有同学从棒纽从0.97，然后做下来做了500点行情，这都是非常好的，就是棒牛的行情，从1.97做下来做这么五百点行情，这都做得非常好。啊，是的，这个是做得非常好的，能在棒牛当中做到500点行情，其实不错的。那现在棒牛这个状况呢？现在棒牛的这个状况呢，如果它现在处在一个前期高点啊，这是资主互换。如果真的一旦破下来，除了近期的这个支撑位，还有前期的这个阻力位，如果一旦破下来，这就是千点行情。现在是1.89，往下走，走到1.79，甚至1.70左右的时候，就不是千点行，甚至有2000点行情的可能性。好，所以这是我们看到的这些图形。黄金的止损放在纽日上边这种是一种对冲的一个思路了，因为黄金和美日这两种货币和美元的正相关度都非常高。那现在黄金在一直在往上冲，而且上边呢有明显的关卡价位，而美元对日币呢处在一个高位的位置上。所以，当美元产生波动的时候，比如说美元走弱的时候，或者避险因素消失的时候，我们会看到由原来的技术面的这种走势呢，会重新形成推动力，就是美元对日币在关卡价位之前形成下跌的走势有一段时间的运行的空间。那黄金呢，在1300的这个位置上会形成阻力位置，同时往下走。所以，这是在打一个时间差呢，就是在不同波段运行过程当中，具有同种性质的货币会产生一些避险，或者说，一种对冲的这种意义在。啊，有同学问说到今天的美元好怂啊，是的，今天的美元走势确实是，很差，所以我们看到今天的黄金在往上走，
美元对日币在往下走，所以这些交易机会也都产生了。今天还有一个货币就是美加也是特别值得关注的啊，美加在往下走，如果破位的话，美加可能也会有行情出现。好，那我们今天的讲解了就到这里啊，那。有问题同学还可以在我们的群当中提问啊。明天晚间的时候，Kevin 老师会再次去做这种视频的连线啊，就是在远见财讯上做这种视频的直播。时间呢应该是北京时间7点到8点啊这个时间段啊，所以啊明天有可以去关注啊远见财讯的这种现场，去看 Kevin 老师现场。好，那我们。就到这里啊，祝各位同学交易顺利，谢谢大家。